哇哇，看上来了啊，上来了！哎呦呦呦呦，上来一条啊，上来了，非常的好。这个草鱼、鲫鱼应该都有的啊。大家耐心的看下去，看看能上多少鱼货，期待哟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这期视频我带大家看一下在树林里钓鱼。大家都在池塘里或者大河里，黄河，岸边去钓鱼，你绝对没有见过在树林里去钓鱼的。今天我们就给大家看一下，怎么样？这个手竿已经下去了啊，咱们静静的先观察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上来，再来等等，看看能不能上鱼。钓鱼是一种锻炼这个意志力的事情，急脾气的人钓不到鱼的，所以说要耐心的等待，慢慢的等，才能上大鱼。我们再等一下，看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上。哦，来了啊，上了一条，上来了，非常的完美啊，证明这个小树林里还是有鱼的。最后就是钓了15斤鱼。